我们在一起吧，我喜欢你。你赶紧回去吧，我假装没听见。 董事长好。嗯。啊，不用了，谢谢董事长。这么晚了，要不我送你回去吧？啊，不用不用，我住附近，董事长再见。 我到了，我先进去了。我们在一起吧，我喜欢你。 你赶紧回去吧，我假装没听见。 真是一次命中注定。
为何忽远忽近，对视觉有吹不散的涟漪。我想我们好像只是太过于坚持而已。如果只是不讲明的约定，又有什么焦虑？我们的前进是永远或是喘息性简简单暖语，是这故事最美途径。嘟嘟，自从我们的微笑添了总是不腻，我找到了青梅竹马最大的原因。曾经会害怕一起是否太多的犹豫，要直面真情。自从我们的相伴添了爱的意义，我明白了青梅竹马最美的原因。幸福就像同款戏，两颗耐看的真心，永恒的真谛。哦、oh, oh, ，永恒的真谛。师姐，我想跟你商量个事。姐忙着呢，明再说。哦，对了，帮我遛下狗。周桑，咱们继续。哎，对了，我要的那个防晒。实验报告改好了，交了。你怎么还没走？怕你梦游跳楼。怎么会？你忘了，我房间没有窗户的。那，你先去忙，我去遛狗了。今天怎么又是你遛狗？师姐呢？什么意思啊？你怎么知道一直是我遛狗？今天每次路过碰巧看见你。又不住着，路过你个头啊。刚才我问的问题你还没给我答案。这蚊子怎么这么多呀？嘟嘟，你是不是累了？啊？哦，宋明，嘟嘟说他累了，我带他回家。给你时间，我可以等。晚安。